我把头给你带来，你还看不了呢。老花一每日一答，回答一下臭宝的两个问题啊。第一个，臭宝说，你看这个花还能救吗？这个是个山茶花，一直跟花友们说一个什么事呢？你拍一个植物的整体照片，包括用了什么盆，最好是什么环境，最好是一带而过，就像大概这种感觉，你能看到这个花的整体。你看很多花友光给我看上边，光给我看上边，我只知道叶子蔫了，基本上这些叶子全部都保不住了，别说花苞了，都保不住了。那你再问我继续怎么救，我就看不到其他的了。我只知道你在一个很封闭的阳台，其他的我什么都不知道，我没办法获取有限的信息给你提供一个有效的帮助。有话说，你这么说我理解不了，我不认同，我不接受你的不理解和不认同。你比方说我大舅子，我说他头疼，我把他的头给你砍着去了啊，我说大夫你看看我大舅子头疼，他能看得了吗？奇了怪了，他把脉把不到地方了，我把头给你带来了你还看不了，人家把脉嘛。下回你一定要注意拍个整体的照片。这个可以救吗？是可以救，不过下次花友们拍照片拍个整体，我才能给你一个有效的帮助。下个臭宝说，你看看这个栀子花怎么了？像这位臭宝的栀子花呢，就是长时间的一个缺肥，你看这些叶子都是黄的，就是你看这左边是吧，有些叶子叫黄花病，它就是缺肥了。它用的是沙土，一直跟花友们说，哎呀，我用沙土养花老旺晒了。但是你忽略了一个点啊，沙土特别容易营养流失，它存不住养分，特别容易缺肥啊，这是缺点。所以说要盖在这个点，哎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你把表面的土稍微挖出来一小部分，买点粪肥下去，再用点矾肥水更好，明白了吗？那种黄了的叶子就给它剪了吧，让它长新的。下个做宝说，花艺大哥观赏石榴，叶子背面有霉点，你这个埋的时候不要埋太深，挖出来，你就跟夏天一样，你盖两层被子，你说你热不热？植物也一个道理，它最好的这个生根方式就是上下都通透，叫通透透气。明白吗？你埋那么深干什么？它不透气，它闷。先把表面的土挖出来，露出来表面的根系，停，嘎嘣就停就行了，明白了吧？然后呢，你把这个花盆，你看看它底部，你是不是做了透水了？这个先把表面的土去出来是重要的，用一点杀菌药，再用一点肥料或者是矾肥水这些个，明白了吗？很多花友理解不了，就为什么你不让我深埋？你就看我们所有的花哈，我就给你。拿一盆花看嘛，以这盆花为例，这个呢是我们从扦插就用的这个盆儿，对吧？给你看一下，你会发现一个很有意思的事情，它的根系都是在，你看没？这个位置朝下，就是从它上面有两厘米，它是不长根的，就是我们基地里面都已经这样了。很多花友买回去以后，再覆两厘米的土，明白了吗？所以说不需要，你回去以后跟原来的土平面持平就 OK 了，懂这个意思吗？一定要get这个点啊，花友。所以说你别觉得我跟你闹着玩一样，很多的花友都犯这个毛病。下个臭宝说，养了很多年的君子兰，这两年突然不发根了，还有点烂，怎么回事？两年的君子兰，你浇的水多啊，这位花友。你刚才我就以我们大棚里面花一直给花友们打比方，拿举例子，你看我们大棚里面花都这么干了，我都不急着浇水，我们都是等干了以后才去浇，不干它是不浇水的。谁有那么多闲工夫天天浇啊？除了您，您要有那闲工夫来我们大棚也帮我们浇浇不行吗？现在怎么办？现在把所有的土都倒出来，把所有的烂根给它剪掉，再重新换这种树皮，重新种，下回浇水注意一点就行了。下个臭宝，我养花不能像你那样把花和根完全拿出来，是因为啥呀？你给我解惑解惑。你说的你这盆吗？它太小了。我给你们看我们小的这些，你会发现我们这种小的一滴溜能起来，是因为啥？我们用的盆小。你看，小花配小盆，大花呢就配这种大盆，大点的花我们配这种大盆。这个是刚种下去没多久的，我给你打开看一点点哈。你看，这个根系就已经蓬勃的往下长了，发现了没有？虽然说新换的盆，根系就新长出来了。所以说你记住啊，从小盆到大盆的一个过渡，你看到了吗？从小到大，你别懒，你别这么小的苗呱一下种到那么大的盆里边，那你时间长了肯定不行，你要懂这个事啊。我再重新把它种回去，它这个根系都是长满了，基本上我们再去换盆的，看到没？不是说哎呀根不长满就换，一定要长满了根再去换，懂这个点儿。换盆不要太着急，循序渐进的来，一次换大一号的，两次换大两号的了就。你别懒，你一步到位，你一步到位它长得慢。有的话说我厚积薄发，你厚积薄发没有鸟用。一会儿你就这么给你理解吧，你比方说小两口是吧，就以刘勋来说，给你娶个，你现在二十来岁，给你娶个二十来岁的，那肯定不懂过日子是吧？肯定天天吵架，对不对？
你给你找个60的怪好，他啥都懂。还有一个呢，我们不是换完盆立马就浇水，再有一个呢，你会发现我埋的不会很深，很多花友老犯这个毛病，看到没？这不就完了吗？摆到这儿，浇水不用着急，干了就浇，不干不浇，换盆换土不就这个道理吗？急个啥呀？下个臭宝说，你看我这个玉树是咋回事？这个玉树是晒的，晒糊糊了，这两天天太热，玉树不是说不能晒太阳，是能晒，夏季高温，你别说玉树了，哼，林峰也能给晒傻了。好了，要不说记得点个关注啊，想养问题呢可以随便留言，我是老花一，养花自然一，拜了臭宝。嗨嘿嘿嘿嘿。